今天有个100万粉丝博主要挑战我，他说他自己钓鱼还挺牛逼的，可能你们都认识哈。哎，来电话，哎喂，到哪儿了？哎呀，你好，你好，哎呀，终于见到活的啦！咋说话的啊？你是非洲回来的吗？你最近在非洲去滩钓了吗？就是钓鱼，天天晒，天天晒。哦，听说你在网上接挑战的吗？你很牛逼的嘛？哎呀，这个嘛，实力在这儿，没办法。但是我感觉不相信，因为你那些挑战都是做的剧本。那么多兄弟们都看着我在钓鱼啊，那你敢不敢接我的挑战？七尺男儿，你说了算。今天给你出个什么难题？你最好牛逼一点的哈，不牛逼我不接。啊，这个样子。哎，猪头气，哈哈！你只要用猪头气钓到鱼，我就算你牛逼，敢不敢接吗？接是敢接，如果我钓到鱼咋办？如果你钓到鱼，那这样嘛，如果钓到鱼，那话就是等于说就是那个你到时候就那个嘛，收根杆子嘛，是吧？可以的，这个没好大问题嘛。你说的哈，到边跑哈。OK， 我先去钓鱼，哦，你准备一下。行，兄弟们，他说了哈，如果我钓到鱼了。他在我们这儿买一只最贵的杆子，兄弟们，看我怎么砍。一个助透器，一个鱼钩，哎，我们赶紧搞一个水面系得了，波爬这种，哎，应该行。那个川仔，帮个小忙啊，什么忙？帮我绑个前导。你那么会钓鱼，前导都不会绑？哎，我从来不绑前导，但是我遇到那些专业的选手，我一般找他绑。来，帮我绑一个。来，让一下。你干啥？你干啥？哎，我选2个饵看看。哎，出门钓口鱼。线也不绑，饵也不带，这个也可以呀。他平时推荐就这个，我拿2个啊。这个咱们四川就叫什么？叫摇卵酱。你说对了，摇卵酱是我们这里的特产的嘛。我们这里不出煤不出矿，就出我这种摇卵酱。一个字。绝！哎，我把这个三本钩啊，给它挂在这个尖上，大头呢就是撞水的那一面。这种助透器能钓什么鱼？先试了再说。今天的线组比较粗了哈，1.2的主线，3号前导，助透器玩路亚。这是我挑战以来最难的一次了。今天我们要加油钓，就钓到鱼啊，他才能买杆子。我的天哪，兄弟们！我现在都轻轻的点，没点子，这个水面就都有小水花。这个大鱼啊，就以为是那种小鱼在挣扎。我注意，我脱钩了！看这个饵还是挺有效果哈，天才！今天杆子特别强悍啊，602枪柄。如果遇到这种大鱼的话，直接拔就行了。这个鲶鱼身体比较弱，所以要抽慢一点啊，抽一下，然后停顿，再抽，给予这个攻击的时间。哎呀！中，兄弟们，这个鱼行啊！再拿一只爆棚，哎呦喂，嘿嘿，今天这个鱼竿到手啊，怎么样？行不行啊？服不服？调监控，我看一下它有没有。草鱼吃这个绿色的饵，他说以为是这个树枝啊、水果啥的，飞一下啊！现在就改了几个小时，你这就中鱼了，敢直接飞吗？搞一下啊！哎，这个鱼竿妥了哈，兄弟们。哎，来给你摸一摸哈，待会儿别空军了你啊！这有可能是今天最后一次摸鱼了。嘛，我等我把线改好了，我们绝对中鱼。别动叉了，别动不要。等我们看到这个饵后面有浪花的时候，就停一下。哇！走！兄弟们，助透器，草鱼，小一点啊，开胃菜，啊，这个鱼也行啊，2、3斤，602这就飞了。小钢炮，这小鱼没压力。哎呀，浮水助透器干路亚吧，钓个草鱼起来，那信不信 ？OK。哎，有，走！哎呀，这个大了，哎呀，太可惜了。这个鱼起码得有个这么长，5路斤往上。今天的战况还是可以啊，这个小的水面系还钓了很多鱼。哎，不聊了，今天咋样？挑战成功了哈！你是不是得买杆杆了？啥？愿赌服输，我愿赌服输嘛，对吧？钓到鱼买杆杆了嘛？哎，
你让摄影师给你调回放，我说的你挑战成功，送我一套你们店最贵的杆子，你不信你回去看。是那样的。